如果你喜欢暴风圈相关的剧情讲解与分享，别忘了帮影片按赞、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故事由徐文柱的旁白揭开序幕，他描述着一个完美的男人，他能在群众前发表鼓舞人心的演说，也会亲手为弱势长者准备餐食，并与孩子们在教堂高歌。然而这温馨的画面随即急转直下，徐文柱说这个男人爱着一个女人，而那个女人正在死去。画面中他倒在血泊里，颈部中枪，逐渐失去意识。原来这一切只是一场噩梦。张俊义从梦中惊醒，满头冷汗。清晨的新闻正在播报北韩试射导弹，半岛局势紧张，美国总统也发出了严厉警告。此时一名神秘男子白珊瑚正在工作室里雕刻木质十字架，静静地听着相同的报道。另一边，刚卸任联合国大使返回韩国的徐文柱，在晨跑时被一辆黑头车跟随。回到家后，丈夫张俊义解释，那是因为担心他的安危才安排的随护。他坦言，一旦不知道他的行踪，就无法安心。徐文柱提醒他，清晨独自跑步是他当初答应与他并肩面对这场政治风暴的唯一条件。张俊义则透露了身为总统候选人所背负的巨大压力，担心任何一个细微的举动都可能动摇整个国家。场景来到青瓦台官邸的花园派对，官员们轻松地谈论着北韩问题。随后总统单独召见了徐文柱，肯定了他过去在联合国的表现，并表示早在自己就任总统前就希望他能担任外交部长。同时总统也表达了对张俊义的疑虑，认为他对统一的看法过于天真，恐怕会将国家推向险境。徐文柱则回应张俊义当天会出席一场和平弥撒，并想在当晚与总统会面。为了陪伴丈夫，徐文柱取消了与下属的晚餐。在家中，张俊义亲手为他戴上一条十字架项链，吐露了自身的脆弱与对他的依赖，并答应稍晚要告诉他一件真相。接着两人一同前往教堂，外头早已聚集了支持与反对统一的两派群众。教堂内，白珊瑚则以摄影师的身份潜伏在现场。弥撒进行到一半，一名现役军人金永俊突然持枪逼近张俊义，质问几句后便直接开枪，张俊义应声倒地，现场顿时陷入混乱。徐文柱抱着垂死的丈夫与枪手对话，枪手在打退随护后还想对徐文柱下杀手，此时白珊瑚立刻冲出阻止。张俊义在妻子耳边留下了我们的桃子这句遗言后便断了气，枪手金永俊则咬碎预藏的毒药自尽。张俊义虽被紧急送医，最终仍宣告不治。在医院的走廊上，徐文柱浑身是血，手中紧紧抱着一盒桃子。葬礼结束后，家族在律师的见证下听取遗嘱，内容显示张俊义将所有庞大资产全数留给了徐文柱。这项决定立刻激怒了奶奶婆婆与她的弟弟，他们指控徐文柱谋夺家产，并扬言提告。徐文柱只是冷静的回应会奉陪到底。随后他从警方那里得知了枪手金永俊的背景与白珊瑚的身份。夜里，徐文柱前往教堂寻找神父，得知张俊义在前一天曾来此告解，神父叮嘱他等时候到了，当他有问题时再来找自己。离开教堂后，他在公车站遇到了白珊瑚，他将修好的十字架还给了他。就在此时，一群不明人士驾车企图追上两人，白珊瑚轻松地击退了他们，并带着徐文柱逃入了附近的树林。在树林中，白珊瑚揭露了关键的真相，他和徐文柱都证实枪手死前说的那句话是我杀了间谍。接着白珊瑚播放了几天前的监视器影像，画面显示杀手金永俊曾与那一名男子见面，而那个人正是张俊义的弟弟张俊长。故事回到2个月前的白宫高层会议，美国政府根据情报准备对北韩发动先发制人的攻击，但国务院副助理部赵约翰担心此举会引发新的韩战，他试图调查情报的真实性，却因此被排除在核心决策之外。为了阻止危机，赵约翰决定泄露机密，将藏有关键证物的名片交给了他所信任的张俊义。徐文柱从张俊义的随护口中听见了被松鼠跟踪的说法，立刻联想到松鼠正是丈夫用来形容弟弟张俊长的外号。他翻找张俊义的童年合照后确认，那个一直跟踪的神秘人就是张俊长。察觉到事情不单纯，他只是助理展开调查，发现枪手金永俊的家人正异常的准备举家迁往海外。
另一方面，白珊瑚在神父的安排下，正计划经由中国前往北韩，营救自己失散多年的母亲。随着事件发展，张郡长的人马在抓到徐文柱的助理后，直接找上了他。张郡长告知徐文柱，他怀疑哥哥张俊义是间谍，这将引发韩美同盟的信任危机，因此要求徐文柱立刻离开韩国。画面转到张家张俊义的母亲正在接待国情院院长，对方也表示怀疑张俊义是间谍，甚至声称他就是利用这栋房子与北韩联系。此时准备动身前往港口的白珊瑚，在翻看神父给他的圣经时，竟从中再次发现了那张神秘的名片。他立刻意识到不对劲，赶回教堂，却发现神父已经惨遭杀害。在教堂里，他再次遇见了前来寻找神父的徐文柱。在案发现场，他与一名刺客交手，并从对方口中听见了深海里的鲸鱼这句话。为了追查真相，白珊瑚带着徐文柱进入了神父住处下方的地下密道。在神父的私人酒窖里，他们找到了赵约翰交给张俊义的情报，内容显示美国因为掌握到北韩已拥有万吨级的核潜舰，正准备对北韩所有的核设施进行先发制人的打击，若不及时阻止，战争随时可能爆发。张俊义与神父都是因为试图公开这项消息而遭到杀害，两人自此深知事件的严重性。但徐文柱决定让白珊瑚先去接他的亲人，自己则带着情报去面见总统。最终徐文柱成功见到了总统，却得知了一个惊人的事实：总统早已知悉全局，并将这场危机视为国际政治棋局的一部分。总统命令他立刻离开韩国，前往海外，等同于要他别再插手此事。与此同时，白珊瑚抵达大连，就在准备偷渡进入北韩前，负责开船的人却被北韩士兵发现并当场射杀，白珊瑚因此失去了接回亲人的机会。另一边，徐文柱回到家中找上张俊义的母亲，他提出一个交易，只要能帮助自己成为总统候选人，并张郡长送往海外，他就愿意将张俊义的所有财产全数交还。双方达成协议，局势随之进入了新的阶段。失落的白珊瑚在接到好友的电话后，决定接下保护徐文柱的任务。故事来到徐文柱拜访任老师，他坦言自己决定投入总统大选，不仅是为了完成亡夫张俊义的遗志，更是要彻查他真正的死因。任老师对此感到惋惜，认为她在丈夫生前未能给予足够的陪伴与关爱，并透露张俊义也曾拿着那份秘密情报来找过自己。徐文柱邀请任老师加入他负责统一政策的团队，但老师已对充满仇恨与阴谋的政局感到失望，打算远赴阿根廷的农场隐居。尽管如此，徐文柱仍肯请他协助，因为他深知一场无法避免的冲突正逐步逼近。在与婆婆达成合作后，张妈妈开始积极运作，透过媒体操作来塑造徐文柱的形象。徐文柱在枪击现场保护丈夫的照片登上了Focus 杂志，引发政坛与社会的热烈讨论。舆论普遍认为他应该代表新共和党参选。同一时间，张妈妈与新共和党主席黄主席会谈，黄主席对张俊义的评价不高，但张妈妈立刻反击，甚至以黄主席的秘密作为威胁，逼迫他支持徐文柱。另一方面，徐文柱找上了张郡长，并出示了他在2015年于美国圣塔芭芭拉受训时的车祸档案。官方记录将事件定性为酒驾意外，但徐文柱掌握的手机影片却揭露了他曾对同车的女子施暴。接着，徐文柱拿出机票要他立刻离开韩国。张郡长很快意识到这是母亲的安排，虽然心有不甘，却也只能照办。临走前，仍对徐文柱放了段狠话。就在徐文柱即将宣布参选的前夕，白珊瑚重返韩国，正式签约接下保护他的任务，并收到了有外来杀手入境的情资。他在光化门广场对面的大楼架设了狙击枪，准备全程监控保护。同时，徐文柱接到总统的警告电话，对方明确表示美国不希望他当选，暗示他随时可能遭到美方的行动。演说当天，徐文柱先到光州518纪念公园参拜，随后搭乘高铁前往首尔。白珊瑚推断另一名恐怖分子在他的座位下安装了压力感应式炸弹，立刻赶往列车。他透过电话警告徐文柱绝对不能离开座位，否则炸弹会立刻引爆。在最后关头，白珊瑚决定与徐文柱交换位置，
让自己承受爆炸的威力。爆炸后，徐文柱在团队的保护下幸存，而白珊瑚则身受重伤被送往医院。尽管历经了惊险的袭击，徐文柱依然按照原定计划出现在光化门广场。他在群众的簇拥下登台，以坚定的口吻向全国发表演说，正式宣布参选第22届大韩民国总统。他的演说激起了现场民众的热情，而白珊瑚则在远处透过狙击镜静静地注视着他。活动结束后，徐文柱到警局做完笔录，并与白珊瑚碰面。当晚，他在自己的家中与白珊瑚单独会谈，白珊瑚正式提议由他聘请自己担任保镖。故事的结尾，一艘北韩潜舰在海中发射了飞弹，为后续的剧情埋下了更深的阴影。如果你也觉得剧情精彩，别忘了帮影片按赞留言，还有最重要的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我们下集再见。